绝对力量面前，一切技术都毫无作用。欢迎祝旭丹。去最臭坏他！我今天的理想料理就是鱼头料理。我今天做的这道菜是人类最原始的烹饪的方法啊，生吃，做一道无火烹饪。听说很好吃，第二季每逢星期日晚上9点，八度空间真的很好吃播出，你也可以下载吞吞应用程序收看。